公元前195年冬，沛县沛公61岁的刘邦回到了老家，他刚刚打赢了人生中最后一场仗，击败了淮南王英布。照理说，这是一场伟大的胜利，大汉帝国最后的不安定因素被彻底铲除了。酒宴摆开，父老乡亲欢聚一堂，120名少年组成的唱诗班正在排练皇帝亲自填词的新歌《大风起兮云飞扬，威加海内兮归故乡》，歌词豪迈，气吞山河。底下的乡亲们都在欢呼，庆祝当年的刘老三如今成了威加海内的天子，但坐在主位上的刘邦却并没有笑。不仅没笑，他还做出了一个让所有人都手足无措的举动。于是上乃起舞，慷慨伤怀，气数行下。这位一辈子流氓气，在项羽面前分一杯羹都不眨眼的硬汉皇帝，此刻却一边跳舞一边痛哭流涕，泪水打湿了衣襟。他在哭什么？他在哭这场胜利的代价实在太大了。为了消灭英布，他不仅赔上了自己最后的半条命，更亲手折断了大汉帝国最后的脊梁。他看着满堂欢笑的人群，胸口那道刚刚受的箭伤正在隐隐作痛，那是大汉帝国硬着陆时留下的永久性创伤。这首大风歌不是凯旋曲，而是一位创业者在杀光了所有合伙人之后，面对无人可用的空旷董事会发出的一声绝望叹息。一切的悲剧都要从那个让他不得不拖着病体竞争的对手英布说起。英布为什么要反？上一期我们讲到，那个装有彭越肉酱的陶罐是压垮英布的最后一根稻草，但在恐惧之外还有一个更深层的逻辑，他在这个新系统里是一个找不到接口的暴力模块。在汉初的功臣榜上，如果说韩信是仙，张良是侠，那么英布就是魔。史记开头就给了他一个极具侮辱性的标签，情布。年轻时有人给他看相，说他当刑而亡，受了刑罚就能当王。后来他真的犯法被抓，脸上被刺了字，发配到骊山修皇陵。别的囚犯都以此为耻，英布却以此为荣，甚至以此为号召，带着一帮亡命徒逃进江泽，落草为寇。他从一开始就是个反社会的暴力分子。在楚汉争霸的棋盘上，英布是项羽最锋利的刀。巨鹿之战，诸侯作壁上观，只有英布带着几千刑徒像疯狗一样撕开了秦军的铁桶阵。新安城下连夜坑杀20万秦军降卒，英布是总执行官，甚至连那个名义上的义弟熊心也是英布在江中劫杀的。他杀人不问对错，只看利益。他背叛项羽投靠刘邦，是因为刘邦给了他九江王的空头支票。如今天下已定，大汉帝国需要的是萧何那样懂法律的文官，需要的是曹参那样听话的守城者。而英布这种只会杀人毫无道德底线的魔，不仅失去了价值，反而因为过于锋利，让握刀的主人感到手疼。当彭越变成了肉酱，英布清楚地听到了系统倒计时的声音。猎犬不需要听话，猎犬只需要死。既然不做肉酱就得死，那就让这把刀最后再疯狂一次。英布反了。淮南国的精锐部队倾巢而出，战局的发展验证了刘邦最深的恐惧。英布一路向东，势如破竹。荆王刘贾，刘邦堂兄，迎战败逃自杀。楚王刘交，刘邦亲弟，迎战，军队被英布像切瓜切菜一样拆解，大败亏输。短短1个月，2位刘姓诸侯王一死一败。急报传回长安，未央宫内一片死寂。此时的刘邦61岁，刚刚平定陈豨回来，身体已经透支到了极限。他不想动，他真的想退休了。他看向大殿下的武将们，樊哙是个猛将，但只会冲锋陷阵，当不了统帅。周勃沉稳有余，机变不足，对付英布这种战术天才恐怕不够看。夏侯婴只能开马车。刘邦悲哀地发现，当他杀死了韩信，剁碎了彭越之后，大汉帝国竟然出现了将领断层，那些能独当一面的帅才都被他清理干净了，剩下的全是听话但平庸的零件。无奈之下，他想到了太子刘盈，情不反，太子将兵往击之，何如？英布反了，你带兵去平叛如何？这是刘邦想锻炼太子，也是想完成权力的交接。但太子的老师商山4号连夜进谏，英布天下猛将也，善用兵。今太子将兵，使诸将，诸将莫肯为用。英布是天下猛将，太子人弱，根本镇不住场子。如果是太子挂帅，这仗必输无疑。刘邦听完长叹一口气，他花了一辈子建立这个家天下的系统，通过杀功臣来确保儿子的皇位安全。但讽刺的是，当危机真的来临时，儿子却因为无人可用而无法接班，杀光了合伙人。公司遇到危机，只能是61岁的董事长亲自披挂上阵。刘邦艰难地从病榻上爬起来，穿上那套沉重的铠甲，他骂骂咧咧，对着太子，对着群臣，也对着自己那不争气的身体。这不仅仅是一次出征，这是大汉帝国的一次硬着陆。为了清除最后的隐患，创始人必须透支自己最后的生命。
公元前196年冬，祁县两军对垒，寒风卷着旌旗猎猎作响。战场的一边是61岁病骨之力的皇帝刘邦，战场的另一边是两鬓斑白被恐惧逼疯的淮南王英布，两人隔着阵列遥遥相望。刘邦看着英布的阵型，心里咯噔一下，步兵精甚，上见其布阵如象棋，上恶之。英布的布阵像极了项羽，那个刘邦一辈子都挥之不去的梦魇，此刻借着英布的躯壳竟然复活了。刘邦驱车上前，隔着阵地喊话，这可能是历史上最高层级也最直白的一次职场谈话。上谓不曰，何苦而反？刘邦问，你都封王了，荣华富贵享之不尽，何苦要造反呢？这句话里带着3分愤怒，7分不解，甚至还有一丝老伙计之间的痛心。英布的回答没有找任何借口，他没有说是你逼我的，也没有说彭越死得冤，他只回了5个字，欲为帝耳，我想当皇帝罢了。这才是真相。在暴力裁员的恐慌下，所有的忠诚都是笑话。既然你刘邦是流氓出身当了皇帝，我英布是刑徒出身，为什么不能当皇帝？在这个系统里没有道义，只有成王败寇。上怒骂之，遂战，谈崩了，打吧。这场战斗极其惨烈，英布不仅在布阵上像项羽，在冲锋时更像汉军，死伤惨重。但刘邦毕竟是刘邦，他利用兵力优势和极其老辣的指挥，死死扛住了英布的冲击，并最终将其击溃。英布败了，逃亡江南，最终被长沙王吴臣诱杀。大汉帝国赢了，最后一只猛兽倒下了，但刘邦也付出了代价，尚为流矢所中。在混战中，一支不知从何处飞来的冷箭射中了刘邦，箭头深深扎入肌肉，可能伤及了肺腑。对于一个61岁的老人来说，这是致命的一击。这支箭是英布射的，也是项羽射的，更是那个被刘邦亲手毁掉的旧时代射来的回旋镖。回师途中，刘邦路过沛县，这里是他的老家，是他起兵的地方。刘邦下令在沛公置酒，他把老朋友、老邻居都叫来了。酒过3巡，刘邦喝醉了，他推开搀扶的侍从，摇摇晃晃地站起来，记住儿歌：大风起兮云飞扬，威加海内兮归故乡，安得猛士兮守四方。120名少年在唱和，乡亲们在欢呼，但刘邦却在哭。于是上乃起舞，慷慨伤怀，气数行下。这一刻，他胸口的箭伤在剧烈疼痛，那支箭是英布射的，但似乎又像是那个旧时代射来的最后一支冷箭。他在泪光中看到的不只是沛县的父老，而是过去的15年。从公元前210年的沙丘之变到公元前195年的今天，短短15年，这恐怕是中华文明5000年里肾上腺素飙升的最快、天才密度最高、最不可思议的15年。在这个时间窗口里，旧的秦朝系统崩塌了，新的汉朝系统还没建立，因为没有规则，所以野蛮生长。他看到了项羽，那个力拔山兮气盖世，个人武力值千古无二的战神。他看到了韩信，那个点兵多多益善，把战争变成艺术的兵仙。他看到了张良，那个运筹帷幄之中决胜千里之外的谋圣。他看到了沛县的那帮兄弟，萧何、曹参、樊哙、周勃，一群杀狗的、吹丧的、管监狱的小吏，竟然在乱世中以此为原点，掀翻了整个世界。多么波澜壮阔的岁月啊！但现在环顾四周，项羽自刎了，韩信被斩了，彭越成肉酱了，英布被杀了，张良毙骨了，萧何老了，所有的猛士都死绝了，只剩下他这个61岁的老头子，拖着快要散架的身体，在寒风中独自跳舞。他哭的不是自己，他哭的是那个英雄时代的彻底终结。公元前195年4月，长乐宫，刘邦病重，吕后请以此良医，医生说病可治。刘邦却道：吾以不医，提3尺剑取天下，此非天命乎？命乃在天，虽扁鹊何益？他不治了，他太累了。作为这个超级公司的创始人，他已经完成了所有的清洗，所有的布局，系统已经安全了，他这个最大的系统维护者也可以下线了。4月甲辰日，刘邦驾崩。随着他的最后一口气，那扇通往神话时代的大门轰然关闭。有人说，这是中国历史上最波澜壮阔的15年。没错，一个沛县就能凑齐一套征服天下的班底，一个时代就能耗尽未来几百年的英雄气。刘邦带走了那个时代，他留下的是一个精密，不再需要天才，只需要零件的大汉帝国。公元前195年，大风停了，波澜壮阔结束了，漫长的帝国长夜即将开始。